综合报道。市场的各类菜哦，最近价钱是真俗。中华北道农会特买200多吨的各类菜来包水饺，卖去超级市场。因为菜真俗，所以水饺嘛卖了较俗，一粒是无到3元。各类菜的价钱又搁特别崩盘了。农粮署是表示讲已经有提出警告，也唔过哦，嘛是爱尊重农民。学者是认为讲产销机制应该检讨，卖讲科鲁讲对仔啊，得来开始管控。拍开水饺的奶阿爸甜阁多只，民众今日来食看卖啊！中华报道顶农会最近推出这款高丽菜猪肉水饺，吸引民众来抢买。农会表示，高丽菜价钱真俗，为了加大力度来帮助农民，农总采购了230吨的高丽菜来制作水饺，价钱低到比往年较俗，还阁促销，希望吸引买去。阮做菜的成本吼，一粒啦，好2元左右啦。啊，因为吼，这水饺算真材实料，啊，咱的猪肉嘛用彰化健康猪。根据农粮署的资料，这礼拜高丽菜批发公价，达公斤大约伫9.5元左右，价钱是相对低点。农粮署表示，如果高丽菜伫今年5月会使采收的面积有571公顷，比往年低出了52%。而今年2月中旬，高丽菜经苗量是呈现红灯，比最近3年同期增加了21%。虽然伫一月下旬转做是黄灯，不过经苗量又远比最近3年同期低出了15%，市场供过于求，造成价钱一直落。没有那些叶菜，那你的高丽菜价格就会更好，那但是今年不一样，今年到现在没有什么下雨啦，那所以林地的叶菜它其实生长的情况也相当的好。生产者的角度，它就是经产销班、经农会的建议，这个种菜的小农他们是没有这种知识或者是能力去做这种风险的品管。学者建议，产销和供苗机制应该检讨一个适度来管控。而农粮署表示，供苗事件已经建立真侪年，不过因为气候多变，一直尊重市场机制，而且回归农民家己来评估买种还是不买种，预算伫5月中旬，价钱会使渐渐平稳。记者张华采访报道。